天主为什么允许恶的存在，这是一个蛮复杂的神学课题，所以我们并没有简单的单一的标准的答案，我们有的只是一些线索可供我们做反思。首先，我们每个人都深深的经验到，在我们所生活的这个世界，包括在我们自己之内，都是善恶交织的，有善人有恶人，有善的行为有恶的行为。那我们所经验的恶，我们可以分成两种啊，一种是我们自己内在的，一种是外在的。内在的，比方说我们很可能会仇恨，会抱怨，会嫉妒，会傲慢，有暴力，甚至愿意伤害人。当然有时候是因为我们经验到了被别人伤害了，所以我们反过来也愿意伤害人报仇。但另外一方面也有可能不是的，任何人都没有伤害我们，但是不知道哪里就钻出来一种想法，一种恶的想法。那这是我们内在经验到的啊，像圣保禄宗徒所说的，他说我所愿意行的善我没有去行，我不愿意做的恶我反而做了。他自己也感到这种个人内在的这种善恶之间的撕扯给他造成的痛苦。那还有一种恶不是我们内在的，是外在的，是我们在生活当中我们也经验到，虽然肉眼看不见，但是我们感觉到有一种黑暗的势力在我们周围蠢蠢欲动，一直在阻挠着我们，好像一直在拖我们的后腿，一直不愿意让我们去行正义，去行爱德，去行善，去走向天主，去走向别人。那这种外在的这种恶的这种势力，黑暗的势力我们看不见，但是它在，我们把它称之为魔鬼。好，无论是我们内在的恶的倾向，还是外在的魔鬼的势力，这个来源肯定都不是天主啊，因为圣经很明显的在创世纪开篇就说，天主是美善的，是智慧的，是圆满的，是生命本身。他创造了这个世界，他创造了之后，他觉得这个世界非常好，包括人。所以首先圣经反对罪恶由天主而来，也反对有另外在天主旁边好像一个次一等的恶神创造的恶，没有。这是圣经首先给我们声明的。那恶到底从哪里来呢？基本上在创世纪给我们了一个答案，虽然这个答案也不是非常的清晰，不过至少我们只知道它的主体是什么，也就是说恶是因为人滥用了天主赏给他的自由，就是人没有好好的用天主给的自由，本来这个自由是应该引人向善的，向天主的，向别人的，但没有想到人滥用了这个自由，给别人造成了痛苦，违反天主，给这个大地，给世界也造成了混乱。那这个就是恶的来源，就是自由的滥用。那谁滥用？当然就是人。当然也有人说，那不是有魔鬼吗？其实这个问题是一样的，因为魔鬼是由堕落的天使而来的，那堕落的天使又是怎么有恶的呢？那也是一样，因为他们有高度的自由，也是滥用了自由，所以你怎么推到哪里其实都是一样子的。所以我们不用往魔鬼身上推，我们就是说在我们自己身上，我们的确经验到了我们是自由的人。如果我们不是自由的，我们就是机器人，那我们就不是人了。所以既然我们是自由的，我们就有可能把它用来做这个善事或者做不善的事，因此这就造成了恶的来由。这是圣经给我们的一点点启示啊。虽然这一点点启示并不能解决所有关于恶的答案，不过至少我们可以肯定，的确只要是自由的人就有可能倾向于恶。好，那说了这么多，既然这个恶不是天主来的，那天主又是全能的，又是全善的，按全能来说，他当然有能力去阻止恶的存在或者蔓延。如果他是全善的呢，他当然也愿意阻止恶的这个蔓延和存在，那他为什么没有做呢？为什么没有一次性的铲除这世界的恶呢？为什么允许这些恶，这些蠢蠢欲动的黑暗的势力，包括我们内在的或者外在的继续存在，好像来干扰阻碍我们呢？我们仍然没有单一的答案，不过以下的这些线索可以供我们反思。我觉得每个线索都是从某一方面给我们揭示了善与恶存在的它的理由。首先，第一，为什么天主继续允许恶的存在？如果取消了恶，同时也就取消了自由，当然也就取消了善。你想一下，天主有这个能力不让你作恶了，但是不让你作恶了，你等于是什么？
等于你就是没有自由的呀。自由的意思就是既可以这样也可以那样，但如果它取向了恶，你不能作恶了，好像把你的手脚绑住了一样，你不能行你愿意行的恶了，那怎么样，自由就没有了。如果自由没有了，当然善也就没有了，因为啊，自由是善的根基。这是一个可供反思的一个方向，这方向我觉得也是蛮好的。这个方向主要给我们传达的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恶跟自由的关系。的确，恶就是来源于没有好好的善用自己手中的这一份自由，对不对？有权利的人，有枪的人，都是自由的人，他们可以自由的去拯救别人，也可以自由的去伤害别人。那他们伤害别人的时候就造成了恶，这是第一点。第二个角度是说，按照马窦福音十三章，耶稣讲过一个比喻啊，说是啊麦子跟友子的比喻，说是啊一个主人让自己的仆人去种麦子啊，种完了之后，后来发现这个麦子出来了，哎，友子也出来了，就是这个杂草也出来了。于是这个仆人啊就告诉主人啊，说主人要不要我们把这个啊友子杂草拔出来，就是不要影响麦子的成长。那主人说啊，你们不要动啊，等他们一起长，长大了，长到收割的时候再把他们分开。耶稣的确是讲过这个比喻的，所以耶稣是接着这个比喻说，说什么呢？说是善，你要是动了恶，你也会影响善，因为杂草跟麦子是长在一起的啊。正如我们刚刚开始所说的，善恶交织的。你想一想，这个世界上有一个100%纯粹的善人吗？这个世界有100%纯粹的恶人吗？总是有时候善多一点，有时候恶多一点，有时候善少一点，有时候恶少一点，反正是善恶交织的。如果你要除掉恶，那同时你也会除掉善，因为这两个是交织在一起的。所以呢，这个第二个角度可以告诉我们，善跟恶两个彼此很难分开，至少没有到最后的时候，或者像我们中国所说的盖棺论定的时候，我们很难把它很客观的分开。如果我们很强行把它分开，那也是一个主观的错误，因为我们自己并没有这样的能力去判断一个人身上哪一部分是善，哪一部分是恶。你说怎么把它除掉？你今天是善的，明天是恶的，那把你的哪一天除掉啊？不可能的。这是第二个角度。那第三个角度是更多的人也是比较传统的角度，就是说不经过恶的考验试探的信仰啊，并不算是成熟的信仰。也就是说，恶的存在是为了进化，是为了锻炼锤炼我们的信仰。那这个是比较传统的，这个是我们也可以想到的。如果我们在信仰上，或者在人格上，或者在任何的事情上都是一帆风顺的，没有任何障碍的，没有任何的考验，没有任何负面的东西在我们面前，其实我们也不会成长。我们是永远的婴儿，我们的人格，我们的信仰都永远处于婴儿期，其实我们并不成熟啊。这是第三个角度。好，第四个角度是，就好像我们在人世间我们经验到的，一些做父母的永远不可能一辈子给孩子擦屁股，对不对？永远不可能一辈子，小时候如果孩子蹒跚走路的时候，孩子前边刚好有一块石头，那做父母的可能会把小孩子让他不要走这个石头的路啊，引他走另外一条路，或者把石头拿掉都是有可能的，这是小时候。但是父母不可能永远一辈子干这样的事情，对不对？因为如果父母一辈子干这样的事情的话，等于这个小孩子是他永远不会摔倒，但是他的双脚永远无力，他是一个萎缩的孩子，他也是不成人的。那这是根据我们的经验啊，第四个角度说，如果你除掉了一切的恶，除掉了一切的障碍，除掉了一切的不容易，那同时那个好的那一方面也不可能真正的成熟起来。所以这个其实跟第三个角度是差不多的啊。那第五个角度是说，天主愿意透过我们去战胜恶。这个角度强调的是，天主很看重人，很在乎人，很信任人。在天主眼里，我们并不是病殃殃的，我们并不是扶不起的阿斗，在天主眼里，我们就是站立的自由人，因为他创造我们本来就是如此的，给了我们自由，给了我们能力，给了我们意志，给了我们爱，给了我们光，所以他愿意信任我们。虽然他也知道我们会跌倒，但是他还是愿意透过我们能够去战胜恶。这个角度是为了强调天主对人的信任。
虽然天主知道我们会遇到，我甚至会在恶面前会跌倒啊，会摔倒，但是天主还是愿意信任我们，就好像这个父母信任小孩子一样。虽然他们也知道小孩子会犯错，小孩子会走歪路，但是父母还是把自由给了小孩子，让他们自由选择，因为父母啊完全的信任孩子，也希望孩子成长。这是第五个角度。第六个是圣多马斯所说的，这也是在天主教教理里边强调的，那这个就说到了是耶稣身上。圣多马斯曾说呢，如果天主允许一个恶，那一定会从那个恶中引出一个更大的善来，也就是说恶的存在是天主为了一个更大的比那个恶要大很多的一个善的礼物而来。那这个就是说到耶稣的降生，正是因为整个人类的罪恶一代一代，然后这个罪恶累积而成，而且我们每个人一生下来我们就感受到这种罪恶的氛围，是不是？你没有人教小孩子去恨人，没有人教孩子去骂人，他自己他慢慢的就受了周围环境的影响。那这个我们叫做原罪，原罪当然不是我们犯的罪，原罪是一种结构，是一种氛围，是一种环境，是我们成长的背景。我们并没有犯，但是我们就生活在这样一个恶的环境里边，善恶交织的环境里边。教会说呢，就是因为人类并没有能力凭自己的能力完全阻击这个恶，凭自己的能力的话只能好像一代一代一代萎缩下去，所以天主就打发自己的圣子耶稣降生成人，成为我们的一份子，好能够把我们引回去，好能给我们圣宠的力量，特别是借着耶稣的十字架，耶稣的逾越奥迹，好能够让我们懂得光靠我们自己并不能完全战胜恶，所以天主愿意我们去仰望他，跟他在一起，而且他因为他降生成人，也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付出了最全部的自己，所以我们更加的有理由、有信心、有能力跟他在一起，仰望他，靠着他去战胜恶。这个强调的是天主绝对没有袖手旁观，反而亲自来到我们中间跟我们在一起，而且给了比他允许的恶更大的礼物，就是更大的善，也就是耶稣把这个礼物给了我们，让我们跟他一起去战胜恶。这是第六个。我想可能还有其他的线索，本来恶就是一个神学的一个难题或者一个复杂的课题了，可以说简单说也许是一个奥秘，我们有很多的线索，但是我们并没有标准的答案，也许我们就好像耶稣所讲的啊麦子跟友子的比喻一样，也许没有到最后一刻我们不可能完全明白恶在我们生命当中所含有的意义和积极的成分啊，也许等到最后一天盖棺论定的时候，我们在天主面前被分开的时候，如果我们是麦子的话，也许到那一天我们会明白，我们可以问天主，为什么你允许恶在我的生命当中出现，为什么你允许恶在世界上出现，为什么你允许恶一代一代的出现，为什么你并没有一次性的铲除恶。不知道以上的线索能否回答，但至少可以给我们一些方向。好，愿天主在我们内借着我们战胜恶，也愿我们每天都祈求说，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但救我们免于凶恶。